新闻家娱乐解说，大家好，我是熊，欢迎收看新一期的游戏视频。咱们这期呢，带来是一款非常具有噱头的恐怖游戏啊。那么这个游戏的名字呢，叫做《观察者》，它是大有来头的一款恐怖游戏啊。它这个制作团队呢，是制作《村村恐惧》的啊。那么这个游戏呢，已经发售了有好几个月了，好像半年多了吧，我记不太清楚了啊，反正很长一段时间了。那么之所以没有录它呢，是因为这个游戏啊，虽然说质量还是很不错的，但是它的劣势呢也很明显。因为大家都知道《村村恐惧》呢质量不多谈了，但是它的节奏呢真的是太过于缓慢了啊，游戏太磨叽了。那么这个缺点呢被这个制作团队继承下来了，这个游戏仍然是这样，节奏是更慢了啊。所以说对于视频来说的话呢，它可能不是太过精彩啊，但是没有关系，我在视频里呢可以做一些调整，咱们可以把这个进度加快，好吧，让大家看得舒服一点。那么它是一款这个赛博朋克风格的恐怖游戏。那么什么叫赛博朋克呢？咱们可以到游戏里面再具体讲解一下。那么说了半天，它的噱头在哪儿呢？噱头就是啊，这个游戏绝对是史上最能闪瞎你眼的恐怖游戏，没有之一啊，堪称这个势力的终结者啊。大家可能不太相信，那没关系，咱们一起来见证一下。现在 New Game 走起。那么因为是赛博朋克风格的游戏嘛，所以说它这个一定是科幻游戏啊，时间的设定呢一定是未来，什么时候呢？2084年啊，一个非常遥远的年头。那么这个具体时间啊，这个说实话右下角实在看不懂啊，但是地点是克拉科夫市，这个地方在波兰啊，是波兰的一个城市。那么这是2084年平静的一天，但是对于丹尼尔拉扎斯基来讲，注定绝对是不平凡的一天啊。这天呢，车外下着瓢泼大雨，车内呢，他刚才正在打盹，结果被一阵这个通讯器的响声给吵醒了啊！有人在联络他，咱们来点一下。哎，一个联络员呢联系上了他，这个人呢长得非常的像金星啊，金星，金星老师是你吗？金星老师。那么咱们先花点时间啊，给大家讲一下这个游戏的一个世界观，因为一会儿呢可能来不及了啊。如果不讲的话呢，大家一定看不明白。你看他的手，合成人的手臂，机械的。啊，这个时代呢，由于科技太发达了，太过于发达了，所以大多数人类呢都使用义肢，因为肉体说实话破损了，破了还会流血啥的，对吧？不耐用，哎，换义肢，对吧？那么脑子呀可能都是电的啊，这个假胳膊、假手、假腿、假丁丁，啊，假丁丁也不知道好不好用，反正到处都是义肢。那么既然这些义肢是电的，它就会被黑。啊，他就会被黑客黑，所以说后来呢，这个慢慢滋生出一种病毒，叫做什么？叫做纳米病毒。这个病毒呢，迅速席卷了全球，很多人就这样就死掉了。那么残存的人类呢，开始了战争，无休止的战争。后来战争终于结束了，怎么结束的？因为一个非常强势的公司崛起了，这公司叫做卡戎啊。这公司呢是一个大科技公司，它凭借自己的这个大财团的实力啊，在政治方面的影响。可以说是做到了一个统一啊，那么他对这个老百姓呢开始了严格的这种专制掌控，没有思想自由，没有什么言论自由啊，秘密警察管着你们，秘密警察呢就相当于这个锦衣卫、大内密探似的啊。那么这个警察组织，秘密警察组织叫做观察者，丹尼尔拉扎斯基就是一位观察者，哎，就这么回事。行，咱们需要讲一下啊，因为后面的话呢来不及讲。好了，咱们选当然。Yeah, sure.这金星老师呢催着他吃药，什么药呢？大家马上就知道了。哎，咱们来点这个鼠标中间看一下啊，就这个，如果它显示红色了，说明咱们现在状态呢不太好。你看画面上都到处都是这个雪花什么之类的啊，有些干扰。啊，一阵娇喘，这就算把药给吃下去了啊，很先进，不用嘴，因为它是很多地方都是机械的嘛，吃东西可能都不太用嘴了。他吃的这个东西叫做同步剂，干什么使的？你们后面就知道了。哎，既然这个金星老师找咱们，肯定是有事儿的啊，跟他问一下。结果这个金星老师说这个其实没什么事儿啊，也就是找你闲聊一下啊，聊聊这些案子的一些情况。结果正聊着呢，他这车突然被人黑进来了。
秘密警察的车啊，居然也有人敢黑的。哎，他管拉扎斯基叫爸比，这就有意思了啊。此人呢，自称叫做亚当，啊，亚当呢是这个拉扎斯基的儿子，俩人呢很多年前因为一个事情，感情破裂了，啊，就老死不相往来那种破裂。然后呢，这是这么多年之后，亚当又联系上他了。So close, making a difference, setting us all free. And now it's can't be for nothing. 哎，这个言谈话语之间呢，亚当透露出自己对这个卡戎政权的不满。啊，这家伙好像想造反一样，就想把这个政权给推翻掉。Whatever happens, I need you to remember, you're not in control.Can you hear me? You still there, Adam? Adam, hear me? 哎，说实话，拉拉斯基这个声音呢很有磁性啊，很低沉，对吧？就是那种很 man 的那种感觉啊。就比如这，就像这样，我有一个表弟，他是个智障，他是个智障，就很带感。那大概是这意思啊。Locate source of last call. Triangulating coordinates.哎，三角定位坐标，这个只要你有个手机啊、通讯器什么之类的，绝对都能给定。啊，据说好像这不开机都能给定位，是不是这样？我不太清楚啊，有没有在这个通讯领域上班的水友跟我说一下。这个，主人公拉拉斯基还说了，他说你怎么混到底层区去了？你怎么那么堕落呢？朋友们，并不是他瞧不起底层人民，并不是这意思啊，因为这个游戏里面底层区住的都是什么人？垃圾。嫖客、妓女、瘾君子啊，拉皮条的，就这种人才住在这个游戏里面的底层区，所以说呢，他才那么说的。哎，那么为什么我说这游戏闪瞎眼呢？因为一般啊，咱们都知道游戏一开始啊，都有一个这种动画，就类似现在这种动画嘛。那么一般游戏都是很正常的，你们看这个游戏的动画，我先不说话，你们自己先感受一下。Holy shit， 只能说 Holy shit。 哎呀，只能说看完这个动画之后呢，揉了揉我自己酸涩的眼睛。说实话朋友们，当时看那个小电影的时候都没有这么酸涩过啊，因为小电影我看得很入神嘛，那男主角那动得比这快多了，我都没酸涩。这个游戏啊实在是太瞎眼了，可能有时候说了啊，哇熊哥你真是老了啊，我觉得一点都不闪眼啊，一点都不眼花呀。朋友们别着急，这连热身运动都算不上，你们往后看啊。那么咱们结束动画之后呢，是来到了一个底层区的公寓啊，咱们将在这个公寓里面展开调查。你注意看，因为咱们呢身上有那种先进的系统，所以咱们看什么呢都是那种数码的啊，就像黑客帝国一样，哎，就是有点透视那种感觉，对吧？透视挂嘛。前面有一个扫地机器人啊，嗨，他回应了，结果其实不是他回应的啊，是这个大光头回应的。来，咱们找他聊聊天啊。这个光头呢是个退伍老兵啊，他是这个公寓的管理人啊。这个游戏里面呢管这种管理人叫清洁工啊，就跟咱们这个上大学的时候那个宿管是一样的啊，就是我上大学的时候这个男生公寓里面那个宿管啊，就是一个大妈嘛啊。可别让我逮着你们把女生带进公寓啊，要不我打死你们，打死你们，反正就这个劲儿，就这种感觉啊。Leon Grabinski， 大家注意看啊，他这个身体啊，
他的右半边，咱们现在看的左半边呢都是假体，看到没有，整个这边都是假体，因为他呢在战争中受过巨大的创伤啊，整个这边半边身子呢烧伤了。啊，他说的挺复杂的，好像是右左直左是吧，还是右左直右的，反正得让咱们找过去啊，行，先走吧。哎，这公寓呢因为是底层区，相当于贫民窟啊，所以说这地方说实话你要是第一次玩走不熟的话，就跟是迷宫是一样的。哎，推门来到这个天井，哎，看到没有朋友们，就是那种赛博朋克的风格，因为你在这个平时上网的时候你会看到很多那种科幻那种啊，画那种科幻概念画的那种插画家，他们经常会画出这种感觉来，对不对？哎，就是那种高楼大厦很冰冷的感觉啊，对吧，很苍凉的感觉，虽然说科技先进了，但是大家发现没有，人情更冷漠了。哎，这边有一个纹身店，哎，然后天空中到处都是丧鸦乌鸦，看起来好像有一种不祥的预感，对不对？走吧。他说了这边庭院之后呢，咱们先往右拐，见之后呢再往左拐，对吧，直走然后再往右拐，听到没有，有什么东西在咆哮啊，有什么东西在咆哮，咱们先过来看一下啊，就是这儿了啊，007。见之后发现这个房门根本就没锁啊，有电话的声音，一个女人在求救，说这个什么来抓她了。哎，进来之后直接看到了凶案现场，当时就吓了一个屁股墩啊，摔一大跟头。你说这个秘密警察啊，这心理素质还不老好的。这个死尸呢疑似他的儿子亚当，脑袋没了啊，脑袋让人给砍下来了，所以他慌了，其实有感情因素在里面，因为他可能会觉得这是自己的儿子啊，是不是亚当呢，这个咱们先卖个关子先不说啊，反正对于拉拉斯基来说这个说不好。行了，稳定下来啊，稳定下来，毕竟是算是改造过的那种合成人类嘛，那其实已经不完全是真正的人类了，所以说系统呢可以帮助它稳定下来。然后朋友们，这游戏里的一大特色就开始出现了啊，探案调查系统，哎，按 E 可以开启电磁视觉，这个视觉呢可以找到一些跟电磁有关的东西啊，就是铁呀、电子东西啊，你可以用这来找，咱们分析一下啊。哎，这边有一个眩晕棍啊，大铁棒棒啊，那么这个肯定不是凶器了，对吧？哎，这边多功能通讯器植入物，所有这个持这个通讯器的所有人叫什么呢？叫 HN， 就是他名字缩写是 HN， 大家注意啊，记住这个 HN。啊，这边还有一个身份混合器，这没什么卵用啊，咱们再激活生物视觉，刚才是电磁视觉，咱们现在是这个生物视觉。生物视觉呢，专门找这种伤痕呀、DNA 什么之类的啊，你用生物视觉来看。哎，撕裂伤，看到没有？很严重的撕裂伤啊！再分析一下血迹。哎，物种智人啊，就是合成人类，当时是叫智人，应该是这意思啊。行了，朋友们，明白我为什么说他闪眼了吗？他容易把人这个眼睛闪瞎吗？你看啊。一会儿电磁视觉，一会儿生物视觉，你后面需要这种两个视觉来回切换，朋友们，就这一灰一红切换起来，我跟大家说效果非常的明显，哎，就是可以成功的戒除掉你的网瘾。什么意思呢？因为你瞎了之后啊，你就不太上网了，你也上不了网了，所以能戒除网瘾，是吧，很科学，朋友们。然后其实咱们再分析一下，说正经的啊，我作为名侦探熊美，因为有一个兔美嘛，啊，有熊吉兔美嘛，我就是熊美。作为名侦探熊美，我已经结案了。你看，朋友们，巨大的爪痕，啊，然后干净利落的现场，说明是一个非常厉害的这么一个杀手，金刚狼干的。背后主使是 X 博士，结案。朋友们，结案。哎，真的不搞刑侦调查可惜了啊，可惜了。
那么这边呢，咱们来快点，因为我玩过啊，咱们就别磨叽了，好吧？玩笑说玩笑的，咱们该不磨叽的时候别磨叽了。这边隐藏着一个数据存储器啊，咱们给它拿到。OK， 出来之后呢，就可以走了。但是这个时候啊，拉扎自己发现想溜，已经溜不了了。铁门放下来了啊，卷帘门，那怎么办呢？咱们顺着线来看一下，上面有一个监控面板，对吧？顺着线，顺着线，一直过来啊，顺着线一直过来，发现在这儿，你说藏的多缺德，多隐秘，来吧，因为咱们是合成人，咱们对吧？未来这科技是很先进的，咱们可以自己来黑啊，来破解这个密码，结果打脸了。前三位太保密了，没分析出来，最后一位是四，这就尴尬了啊，朋友们。但是没关系，因为我玩过嘛，所以我直接告诉大家答案就行了。这边藏着一本书，这是一本非常经典的科幻小说，叫做《1984》啊，大家可以去看一看。我记得是科幻小说啊，你也没说错。密码就是这个啊，这是他儿子亚当的一本存书，纸质的。这个年代保存着纸质书，那说实话很少见了。OK 了，这样咱们就可以溜了啊。哎，哦，不对不对不对，忘了个事儿。对，输完这密码之后呢，这个中控台下来了。哎，不是溜啊，不是溜，弄错了点点。这边有这个同步剂，咱们拿一下。哎，咱们来看一下啊，这是未来的一个电脑嘛。邮件，他们知道。他们知道，听着，我知道你是大忙人，我们得谈谈。就是现在，我认为他们盯上我了。HN， 哎，是这个 HN 给他儿子亚当寄了一个邮件，电子邮件啊。然后第二个邮件呢，是他亚当给别人回复的，啊，他回复的那个人叫做 G， 啊，至于我们的小骡子，别担心，巴拉巴拉巴拉，这个不重要。市中心大火，悲剧事故还是叛乱攻击？哎，大家自己看一下就 OK 了，暂停自己看一下啊。然后这些文件都损坏了。关键是这个居家监控，咱们把门打开。哎，现在才可以溜。对，这边厕所还可以看一下，我记得厕所还有同步剂的。大家发现没有，这个游戏其实画面啊，这个风格其实都挺好的，渲染的也都不错，但是说实话就是优化太差劲了啊，这游戏的优化是贼差。好，现在可以溜了。要出来之后呢，发现警报声大作，这个楼啊好像被什么系统入侵了。注意我这句话啊，好像被什么东西入侵了，到处都闪着红光，咱们走也走不出去了，因为整个呢都是被封闭了啊，紧急封锁，咱们只能等一会儿了。这个气氛呢还是很诡异的，对不对？那么咱们现在再来说一下啊，趁这时候呢说一下这个赛博朋克和蒸汽朋克，其实很好区分。那蒸汽朋克就是比如说古代的这么一个背景，然后科技呢异常的先进，比如说应该是这个拿着这个烧火棍去砸石头的那么一个时代，突然有了这个 UFO 了啊，有了大飞船了，这叫蒸汽朋克。赛博朋克呢就是这种未来啊，科技异常的先进，给人一种非常冰冷的感觉，这叫赛博朋克啊。具体区分呢还有一个就是什么呢，蒸汽朋克对这个科技呢持有的是一种肯定的态度啊，觉得科技是好事，赛博朋克是对科技的一种担忧，一种悲观。哎，怎么回事？那么这边咱们出不去啊，咱们就只能找其他路了。这里有个邻居啊，用这个监控系统呢跟咱们说话，他说是不是这个纳米病毒又爆发了呀啊，咱们如实回答说我不知道啊，这个是支线对白，所以说咱们快速跳过就可以了，好吧，没什么太大意义的。这就是侧面反映了老百姓对于这个纳米病毒一种恐惧啊。咱们应该是从这边溜，对，穿过这些地方，你看这底层区就是很破败嘛，就很破败那种感觉。有支线任务是什么呢？你可以找这些邻居聊天了解情况，但是没有任何意义啊，咱们就不耽误时间了。来，咱们接着黑这个密码，这个讲道理是可以黑开的。零四四六 ，OK。其实就好像什么呢？我跟大家说，就像《老无所依》里面啊，那个警长对这个日子越过越好，犯罪分子反而越来越变态啊，这个呢，他有一种感慨。那么大家发现没有？就是这个游戏里面，你可以感觉到，虽然说咱们还没怎么玩，但你可以感觉到，
科技是先进了，对吧？到处都是数码的感觉，到处都很先进。但是大家发现没有，人情更冰冷了，就是人性越来越没有了，人性反而在泯灭。哎，这边一个小车，对吧？哎，这个小车后面写着一个 V12， 哎 ，V12， 它开过来的，这门没锁，咱们进去看看。好，刚才之前有一个女人在这说话似的。哎 ，What the fuck？ 怎么了？不是这秘密警察就是。实在是有点太没有见过世面了吧，神他妈自己吓自己的，你看那什么了，吓我一跳，还我靠。像这边才电脑啊一些这个文档什么之类的，关键是朋友们是这个小游戏。这个观察者这游戏啊，它游戏性一般，但是它这个小游戏是真好玩。电脑里面藏了一小游戏，叫做这个火与剑蜘蛛啊，这么一个游戏给大家演示一下啊。又是那些该死的蜘蛛，哎，一个小人儿，对吧？吃金币，哎，然后咱们目的是用这火箭杀死蜘蛛，然后救到公主就 OK 了啊。哎，蜘蛛呢，它会跟着你走，看到没有？啊，你接近它就会跟着你走，然后一箭把它砍死之后呢，就可以日到公主了。第一关呢是卵子关，给你热身使的啊。大家一定会觉得哇，这游戏好智障，朋友们别着急，这是第一关，后面就有意思了。你看第二关啊，咱们先拿一把火箭，对吧？然后。按照标准套路来是怎么玩的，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啊。比如说过来之后，哎，这个蜘蛛过来了吧，一刀把它砍死，顺便拿个金币。然后过来之后呢，发现没刀了，这边走来之后，两个蜘蛛正好跟着咱们，没关系，往这边带一把火箭，一下砍死两个，对吧？很机智啊，拿到两个金币。然后这边，哎，先拿到这个金币，然后蜘蛛追咱们，追，让它追，让它追，追不到过关。哎，看起来好像这么玩的，朋友们，但是其实你动脑子可以把所有的蜘蛛都干掉。哎，怎么弄呢？首先咱们先拿到这把火箭，对吧？然后不下去砍砍它，直接把这三个都勾过来，一条线直接砍死，对吧？破费。所以说这游戏到后面就更有意思了啊。这只是第二关就开始会动些脑子了，对不对？多死非常轻松，但是很有意思啊。这游戏真的有毒。那么现在呢，它这个电脑是只有两关的啊，你到其他电脑才能解锁其他的关卡。OK 了，咱们接着走啊，速度一点。哎，刚才那个大楼管理人的那个房间啊，现在打开了，他不在，咱们赶紧来进来浑水摸鱼一下啊，看他房间藏没藏什么秘密。这边有一个电脑，看一下啊，高墙耸立，巴拉巴拉。讲的是这个战争的这么一个小说，是这么一个东西啊。关键是这两个邮件啊，因为这家伙呢，他是一个老兵啊，本来应该是卡戎公司呢给他开抚恤金的，让他这个保持维修自己的身体，换零件什么之类的。但是卡戎公司呢不给他提供了，把这么一老兵给抛弃了。哎，就是这么一个残酷的社会啊。然后注意看文件啊，有了，咱们要找的就是。这个名字缩写是 HN 的人，对吧？那么 HN104 和106，哎，咱们就可以去找他们了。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小游戏，来吧，第三关。这第三关呢，我记得好像是有一个蜘蛛咱们是砍不死的啊。这边需要绕一下，反身一刀，好吧，把金币拿一下，这边需要把它勾一下，墙要入绕过来，然后这边呢需要一刀干死两个，拿到金币。接着啊，勾这个货。我尝试了好多方法啊，确实没法把所有蜘蛛都干掉，很难受。哎，顶多打成这样了。 OK， 玩完了，咱们现在可以溜了啊。哎，溜了，结果一回头，人群中突然钻出一个大光头，吓了一跳。啊，这家伙神出鬼没的。咱们直接选这个警方公务啊。所以说大家看出没有，说这游戏是恐怖游戏，其实除了这点小惊吓之外也不吓人，对吧？所以说只能说强行归类，把它归类为恐怖游戏。其实你说它真和那些恐怖游戏比的话没法比，哎，它也不是一个以惊悚啊恐怖见长的这么一款游戏，它主要是剧情有意思。哎，咱们把这对话呢快速点啊，因为这个对话呢它是主线对话，所以说没法去点鼠标去跳过的。
哎，所以说咱们尽量选那个比较简单的对话啊，比较能快速结束对话的那种选项。Most things. You fought in the big one. Is that why you got all? 哎，问问他这个身体怎么回事 ？Plasma sweep hit our convoy. 你听，等离子扫射，多先进呢、啊，对吧？他这个身上本来是穿着装甲的，结果被那个等离子步枪啊或者机枪什么的一下给扫了，这给打下去了，就那么恐怖。Right, I'm heading out. 哎，临走前呢，让他给一个通行权限，咱们就可以溜了。Assistance. 哎，行，这个人呢倒是不坏啊，没有太过刁难咱们。I'm booked. What I could. Thanks.You better stay here. There might be some very nasty people out there. Nasty. Bad. 这是个文盲啊！啊，大哥，你吃了文化的亏了，你知道吗 ？You know what? I never got your name. I'm Dan. Name. Janus. 啊，现在才知道，啊，这个大楼的管理人呢，叫做杰纳斯。啊、他说就像罗马神明一样他就很自恋 Sorry I gave you a hard time earlier Good to meet you Janus 朋友们这对话都不能跳过去你说多磨叽啊，这弄得真的是很磨叽行了咱们现在终于自由了啊，赶紧走起、啊、这边有个地图看到没有咱们现在是一层都是零大头的哎，零大头的数字那么咱们得往上走一层哎，看到没有宵禁适用于所有人就是严格管控这个老百姓的生活嘛，这就是卡戎政权啊，卡戎政权就是这么恐怖。然后，哎，看一下啊，咱们现在应该是只能往那么走，对，这边是死路，哎，这边有一个扫地机器人摔倒了，摔倒了再卖萌啊，爬不起来了。啊，沿着这个狭长的走廊，咱们一直往前走。这边我记得好像是一个厕所是吧？哎，哎，我被困在厕所里了吗？朋友们，没关系，一个真正有经验的恐怖游戏玩家不会惊慌的啊！救命呀！来人呀！有没有大哥帮一帮我的忙呀？哎，救星来了！啊，正当我把这个厕所里吸得快没味儿的时候。一个扫地机器人把我救出来了，对吧？人类没有管我，反而机器人管了我，很暖，哇，内心觉得很暖。哎呀，这厕所吸得快让我没味儿了，哎，我不想吸厕所味儿了，快走开，快滚开啊！啊，算了，他救了咱们的命啊，咱们客气一点，滚开啊！太慢了！哎呦，他这个疯狂卡位。行，咱们一路前进啊，加快点速度。这里应该是，看一下，应该是往这边走。哎，对，应该是这边，哎，应该是这边，看到没有？这个景象确实是，你说先进了吗？先进了，就感觉人之间的关系啊更冷漠了，对不对？就那种冰冷的感觉。对，101104就在这儿了。哎，别理他啊，别理他，他是给咱们浪费时间的，不要搭理他。104，咱们先来看104吧。Anyone here?这边有一个证件啊，卡戎公司的这么一个 ID， 然后一拉帘子，发现有一个大哥躺在浴缸旁边啊，开膛破肚了，你看那肠子都出来了，他被人给杀害了，但是现在还没死啊，现在还没咽气。Don't be afraid， 啊，已经这个。已经这个奄奄一息了啊！快给对了，发生什么事了呀？好，说的太好了，说得太好了。嗯，帮我找出是谁做了这一切。Listen to me. The building's on lockdown. There's no way I can help you now. But I can get whoever's responsible for this. 啊，这人呢已经没救了。你看伤成这样，那还救得了？对吧？肠子都看得见了，
所以说大楼已经封锁了，医护人员救不来啊，医护人员呢也根本救不了他，进不来。所以说死是死定了，不如死前给咱们做点贡献。所以说现在这个丹尼尔啊就从身上拔出了一个这么一个小玩意儿要戳他了。走你。朋友们，这个就是游戏最重头的地方。咱们作为观察者，观察的是什么？观察的就是人家的思维和潜意识。咱们可以通过这个特权来直接调查对方大脑里在想什么，他死前经历了什么啊，这也是这游戏最大噱头。朋友们，我跟大家说啊，他这个游戏就是把人的那种支离破碎的潜意识和记忆还原的是最真实的一步。那这么一个这么一部游戏，就是大家要知道啊，就是人啊，就包括你的记忆啊，你的感情，一些这种一些记忆碎片啊，你发现没有，都其实不可能完整的，就是很支离破碎的那种东西，对吧？潜意识都是像碎片一样的，所以说他游戏把这个表现得特别好。你们注意看就 OK 了。哎，咱们现在读取的这个人呢是阿米尔，咱们以他的第一人称来看待很多事情。打开之后发现没有，这墙上啊画着很多道道啊，什么人才会在墙上画道道？他肯定是被困在这儿了，他出不去才画道道。那么哪些地方人才会出不去才画道的呢？你可以想一下。哎，咱们现在再反身再走。哎，我怎么记得应该就是从这儿走啊？哦，不对，应该是这儿。对，然后再一看，咱们已经在这个镜子里面的世界了啊。当时这个阿米尔在这个地方一直在忙碌着，他在做什么东西？他在准备进行什么工作？对不对？他在这生活了很长时间，然后再一回头啊，就可以过来了。咱们蹲伏着过来。妈的智障啊，看起来好像就是跟那个木马程序入侵那个电脑一样的，对不对？就那种感觉。但其实啊，朋友们，你们看到后面就明白了。这哥的头是真的铁啊，铁头哥。再一回头，对吧，当你凝视深渊过久的时候，你发现已经自己也处于深渊之中了。哎，咱们走。就这个眼睛啊，就真的快要失明了啊，就感觉自己在这个失明的边缘啊，青光眼都要发作了那种感觉。看到没有，刚才有一个诡异的走廊，看见了吗？对面有一个门。哎，咱们接着走啊。就是那种迷幻感啊，支离破碎的那种迷幻感，真的是在这游戏里面体现的非常的完美。而大家一定要注意啊，咱们现在扮的是阿米尔啊，他的那个视角呢，思维啊本来就是混乱的，而且就是又是这个人啊在临死的这么一个状态，对吧？所以就更加的没有头绪了。但是没有关系，越没有头绪咱们越能理出一个头绪来。你看这家伙一看就是在搞什么违法的操作，对吧？啊，又是那个画道，在墙上画道，又是这个违法操作的，对不对？所以大家能感受到这是一个犯罪分子啊，这一点是很显然的，对不对？这东西都迷之浮空了啊，时间好像在飞速的流逝，对吧？在这个房间里面走吧，看这个房间像什么，像不像一个监牢，像不像一个牢房？你会在这里待到腐烂的，说明这个家伙做坏事应该是被人逮了啊，应该是卡戎的当权者把他投进牢房，跟他说你会在这待到腐烂的。走啊。好理性，哎呦，眼睛要失明了，不要闪了。又是那个诡异的走廊，走。前面很黑啊，哎呦我靠。好理性，看到没有，一个大怪物走过去了啊。这怪物像不像生化危机里面那个追踪者？哎，其实很像啊。哇，这是便秘的声音吗？哎，走到一个很多房间的中央，对吧？那么这边电视上显示着垃圾桶旁边的门才是咱们要去的地方，对吧？你看这边有好多门，那么垃圾桶在这儿，那么是这个门。哎，进来之后看到没有，现在显示的是这个
旁边有个货架子，那么咱们找一下，是这个门对吧？是这个门。再进来之后又变了啊，旁边有一个灯，那么有灯的门是这个。进来之后又变了啊，这次是什么了？有这个旁边有一堆电闸盒，来咱们来看一下啊，电闸盒，那很明显是这个门。哎，都走过来一看，是一个审讯室。阿米尔这个牢犯呢，吃得很惨啊，人家不给他好东西吃，糊糊。那勺子看见没有？为了防止他越狱啊，那勺子还用铁链固定在桌子上，你过得多惨。哎，被捆在椅子上，这是说明他那会儿在坐牢，对吧？是他坐牢的时候啊，他想挣脱，怎么也挣脱不开。然后就那各种那种意识流的那种穿越飞梭啊，哇，一会儿又穿过去了，一会儿又飞速的下坠，哇，眼睛疼。Holy shit！ 现在大家明白我说的什么意思了吧？是不是视力的毁灭者？哎呦，这个眼睛真的要爆掉了，我的天！啊，那天晚上他在逃亡，狗在追他，啊，也就是那天。他被人逮住了，投到了监狱里面。哎，所以说他这个思维都是乱序的。哎，囚车看到没有？一些其他囚犯跟他一起被押送监狱。所以说很合理，大家发现没有？虽然说记忆很乱，但是你可以理出一个头绪，理出一个顺序来，对不对？哎，坐囚车来到了监狱，这边一大堆犯人啊。前面是这个监狱的这么一个治安官啊，洗澡理发对吧，犯人都要理发的嘛，对吧，抽烟喝酒烫头嘛，嗯，在监狱里面这边不让走啊，五魁首我给他出666，他要跟我划拳，行，跟着他走吧。你看他故意给这画面弄的全都是这种干扰的这种马赛克啊雪花啊，然后他故意把这些监狱里面的这些长官啊都弄的就是跟显卡坏了一样，真的难受，我靠，忍一忍吧，好吧，就快结束了。哎，监狱里的日子是多么痛苦呀，一步一个窝心头窝心头，你看这个没办法啊，被这个卡戎公司给制裁了嘛。又穿梭了，那这画面又穿越了。这不大傻子吗？这不是？你倒说点别的呀，就一句 Let me out, let me out, let me out, let me out。说的是一句话，声调倒是变了啊，你这话倒变一变呀。大傻子。然后一帮兄贵大智佬在这喊啊，也不知道喊的什么，咱们往前走，往前走，往前走，啊，好难受，啊，排出毒素，一身轻松。是不是很震撼，朋友们？这种感觉，他的单间，这是一个牢房，他单间。他在这儿过了很多天很多天，所以他才会在墙上画这些道道，看到吗？所以他才会墙上计时。哎，视角又变成他的敌视视角了。他是个瘾君子，他呀不吸两口难受的不行。Fuck yes, finally. 啊，吸上一口。快活似神仙啊，这怎么就笑起来了？我靠，这个笑的太智障了，我天，这个声音本来我其实不太想笑的啊。我们接着视频说一下啊，千万不要吸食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好吧，
什么迷幻剂什么的千万不要碰，吸毒总是不对的，好吧？然后你看他吸嗨了之后，这像个疯子一样，这往哪儿跑？哇，好难受！这是往哪儿跑啊？后面感觉有什么东西在追着一样的。哇，这意识突然乱的不行，意识现在一片混乱，咱们就四周的瞎跑吧，疯狂的穿越。哎呦，哇，眼睛要炸了！这是他和他的老相好相遇那天晚上，他们在夜总会啊，一个迪厅认识的。因为人啊，他就是会把这些热闹场景在脑海中啊弄成这种很混乱啊，对吧？很热闹的那种记忆感，对吧？现在大家，你回想一些快乐的时光，当然不至于这么智障啊，但是大体是这个意思，对不对？这他喵的群魔乱舞啊！暂停学姿势，哎，就看一会儿，感觉眼球都要蹦出来了，不看了，不看了。但是他这种潜意识的描述，就像我说的，对吧？感觉贼带感啊，贼准确那种感觉。那两个人相爱了。At least you knew what you were getting into. Yeah, I guess I did. 等于说是一个 bad girl 爱上了一个 bad boy， 啊，坏女孩爱上了这个坏男孩。啊，这女孩也知道这个阿米尔不是什么好东西，啊，但是她就是无可救药的爱上了这个人渣。那么场景又变了，这是一个纹身店啊，那个纹身店，咱们进去看一下。这门还掉了。那么穷人嘛，那没地儿结婚，找了一个纹身师啊，见证他们的结婚的场景。在这儿他们立下了誓约啊，就这么简陋这么简单的一个小仪式。大家注意看没有，这个丹尼尔还把自己的这个带入进去了，因为他是读取了阿米尔的那个大脑的那个记忆嘛，而且声音应该都是他们自己的那个声音，大家注意到没有。好了，浴室把咱们推回来。OK， 那就往后转呀，啊，使劲转啊！好了，前面一个电视机，这电视机飞走了。就是大家发现没有，很意识流，超意识流，超魔幻那种感觉，对不对？来吧，追电视机，没什么好说的啊。这边把这个浴室给推远了，这赶上严方大师的隔山打牛了啊！推出那么老远去，接完走。看没有，电视里有一个白天鹅，我相信这都是有寓意的啊。然后发现没有，还没完，还在他的大脑里面，满地的垃圾。推门进来，还是一个浴室，这次是往右转了，这次是发的红色的光，之前蓝色的吗？明白了吗？他的老相好，就那个女的，那个妹子，得了纳米病毒了，好像要死掉了那种感觉。感觉被这个回忆给吞没了似的啊！看到没有，有一个怪物，就给了他一爪子。这家伙像丧尸一样扑过来，就是他要了阿米尔的性命，然后飞速的穿梭，记忆飞速的穿梭，思维终于清醒过来了，眼前一片模糊。阿米尔呢马上就要死掉了，他有一个紧急撤退程序啊，这个系统有一个紧急撤退程序，就是当事人如果快死的话你得赶紧离开，不然的话你留在他大脑中
你可能会跟着死去，很危险。这家伙还没断气啊，还没断气呢，他只是快死了而已。行了，这下是确保他死定了。一拔下来，真断气了，真狠呐！朋友们发现没有？现在咱们眼前一片雪花了，什么都看不清楚了。为什么？因为咱们是一个合成改造人嘛。所以说，为什么之前要磕那个同步剂？同步剂就是为了确保咱们正常的。哎，看没有？磕完之后好多了，对吧？啊，讲道理的话，咱们应该再磕一个，但是就这样吧，应该是不用磕了啊，因为慢慢它自己会恢复的。行吧，反正大体上啊，这个游戏呢就这么一个套路啊，它是讲的是未来科技啊，科技虽然很发达了，但是人性其实越来越泯灭了啊，讲的是大体是这么一个故事。那么这个视频呢，咱们就录一期。啊，因为什么呢？因为它实在是太墨迹了。有些游戏啊适合直播，有些游戏呢只适合录视频，有些游戏呢不适合直播，也不适合录视频，它只适合你自己玩。那么这款游戏啊，《观察者》这游戏呢，它适合直播，或者说你自己玩，真的不太适合录视频。录完了之后呢，就录流程视频的话呢，效果很差，啊，就是我感觉我录出来会不太好看。所以说咱们只录一期，当然也可以听大家想法。如果大家真想看的话，咱们到时候可以再说着。好吧，反正最后总而言之呢，游戏是个很不错的游戏啊，我更建议大家自己去玩一下，体验一下。说实话，这个游戏呢会给你带来比较大的震撼的。行吧，主要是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游戏有多么闪人啊，它真的能把你眼睛闪瞎。行吧，咱们这期呢就先到这里，感谢收看，咱们下一期再见，拜拜。